安装师傅正在讲解要如何使用这台机器洗衣服，米娜就在旁边认真地听讲。师傅待会讲解完后，她就可以拿衣服来实操了。师傅的讲解很认真，每一种模式的使用方法都一起告诉了米娜。帕里亚在妈妈的肩膀上，她虽然什么都听不懂，但也好像很认真地在听叔叔讲解。师傅把洗衣机的清洗和平时的养护都一起告知了米娜。现在她要离开农场了，机器安装起来是很快的，只是教学方面花费了大部分时间。师傅叫她放心的使用，反正有问题都是保修的。另外，小编还看到有人在询问米娜一只羊亏了800万托曼，这到底是多少钱呢？实际上800万托曼就相当于700多人民币，一只绵羊的价格是在1400左右，但山羊价格要稍微贵一些。有的牧民购买公山羊，其实就是为了生产羊羔的，所以价格方面肯定要高很多。米娜说大概已经记住了使用方法了，等下她去收拾衣服，拿回来试试能不能使用好，如果不行的话，自己会给她打电话的。师傅回答没问题，他开车准备离开农场。至于这台洗衣机的价格是多少，视频里没有看到米娜有说，应该就是1000多万托曼左右，他卖掉的羊估计是不够的。早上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米娜又要给孩子们去准备餐食。今天工人师傅没有来农场干活，米娜到点了也要给孩子烹饪食物。为了让帕里亚不妨碍自己，米娜将小家伙抱去婴儿床上睡觉，这样妈妈才有时间来煮饭。哈米德跟萨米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很有可能在农场的角落里玩耍。今天外面的天气不错，兄弟俩也不想一直待在家里，毕竟都是好动的年龄。这时米娜从冰箱里拿出了几只鸡肉，准备中午烤来吃。不知道是前几天进城购买的还是今天买的，有时候购物的画面也没有全程记录，因为之前哈米德进城经常买玩具，就引起不少网友的热议。大家认为米娜太娇惯孩子了，摄影师只好把视频剪掉，所以哈米德时不时就会冒出新玩具。萨米和哈米德去别的地方玩了，两个小家伙已经消失在镜头中很久了。刚才师傅安装洗衣机时他们都还在，一晃就不知道跑去了哪里。米娜把鸡肉给切好，放在烤架上面开始烹饪。今天一口气烤了4只鸡，看起来肥美又很诱人，两个小家伙都有口福了，感觉他们吃鸡肉就像我们吃猪肉一样的频繁。小编还看到一些疑问，皮亚在的时候米娜不烹饪肉，等师傅走了他们才偷偷吃。其实在做饭时也是要看他有没有时间的，平时比较忙，他就会把食物做得更加简单。就比如前几天师傅已经和他去城区采购材料回来完了，再去烹饪肉的话，估计到晚上了都不一定能吃上午餐。何况师傅们都非常随和，米娜烹饪什么就吃什么，从来也没有见他们提到过伙食不好的问题。因为在这里干活的餐食都是米娜包含的，师傅只管用心干活就行了，他们并没有把餐食放在第一位。对比之前提供师傅的伙食，其实米娜已经改善了许多。萨米和弟弟玩耍了很久，妈妈这边的午餐也烹饪好了，米娜把鸡肉放在盘子里，让萨米和哈米德分来吃。哈里亚因为在睡觉，所以小家伙今天没口福了，平时闻到香味就会爬去妈妈的身边。一些网友觉得米娜昨天安装的墙砖不好看，但也有人认为不错，看上去比较大气。米娜就是担心卫生难打扫，才会购买这种颜色的墙砖，不然农场一旦下雨了，墙砖看上去就像是沾满了泥土一样脏兮兮的，再怎么不好看也比没有安装好多了。还是那句话，米娜的房屋只会越来越完美，不会变得更差的。不信我们也可以耐心地往后查看。吃过午餐后，米娜带着孩子们回去房间里，她现在要使用洗衣机把家里的衣服给清洗干净。之前没有这台机器时，米娜每天早上和晚上都要摸黑在外面帮助孩子们揉搓脏衣服。
也让妈妈的手都被冻伤好几次了。米娜按照安装师傅的方法，把洗衣剂倒在了指定的盒子里，然后打开需要清洗的模式，等待洗衣机自动完成清洗即可。剩下的时间她也不能闲下来，她的院子地砖还很脏，前几天下雨之后，妈妈一直没有来得及清洗，昨天又是阴雨绵绵的，刚好看到今天的气温不错，米娜打算要把地面彻底的冲刷一下。萨米也拿上工具来帮忙，他是一个勤劳的小家伙，要是被卡蒂尔给带走了，可就没有人能够帮到妈妈了。在看到米娜探视阿扎达被阻止后，网友们叫他喊上帽子叔叔。卡蒂尔一看到对方就乖得像只小猫咪，他只知道欺软怕硬。米娜不给他机会重新开始，卡蒂尔就不让他来看孩子。之后妈妈要是去看望阿扎达期间，前夫再次去刁难他的话，米娜估计就会把帽子叔叔给叫上了。其实他也不是每次都能叫的，需要拿到法院的信函通知，才能用这份通知书去要求叔叔配合自己。网友们不用担心，根据小编的推测来看，前夫是无法长期持有2个孩子的抚养权的，毕竟他没有米娜的收入高，到时候萨米再过去了，估计父亲连读书的费用都给不起。在萨米的帮忙下，米娜的院子已经打扫干净了，他还冲洗了一下露台，之前搭建露台时忘记预留排水口了，所以现在就会有很多积水在这边。米娜把地上的积水清扫出去，洗衣机里的衣服已经清洗完成，她现在要去看看把衣服晾晒在哪里。在回去家里之前，妈妈给萨米和哈米德准备了红茶。小萨米很辛苦，他的行动母亲是能够看到的，这杯茶水也当是用来招待小家伙的。哈米德问妈妈爱不爱自己，米娜回答当然爱。小家伙下一句就说要是爱的话，就给他买一辆车。有的时候哈米德的行为真是让人又想笑又生气。حتى مع ليلي كار نيتي ما معش يجي لي يقول ماشي ده ماشي نيفي 米娜才刚把晾衣架给搬出来，外面就有人敲响了大门。妈妈过去看了一下，来这边的是一位安装工人，他好像是来为米娜更换门锁的。现在家里的电器很多，即使米娜的农场有院墙和铁门，他也觉得安全性不够高，想要把门锁给更换一把新的，到时候外出期间妈妈也能稍微放心一些。师傅把所有的门锁都换掉了，这样米娜以后可以利用钥匙把门锁起来。家里的电器多了，外出时确实还是不那么让人放心的，尤其是卡蒂尔和哈西姆还知道他的住所，就更让米娜感到不放心了。要是他们趁着米娜不在农场的时候来偷窃电器，她肯定会损失惨重的。毕竟前夫现在是无业游民，一天到晚都想着如何拿到钱，这就是前几天卡迪尔为何要找米娜复婚的原因。师傅把门锁更换完成，他就离开了农场。米娜现在终于是可以和孩子们去把衣服给拿出来晾晒在院子里。新的洗衣机可以把衣服洗干净，甩到半干，对于米娜来说是节省了很多时间的。以后再也不用给孩子们用手洗了，同时她也有更多的时间去忙自己的事情。当然，米娜还得教哈米德爱一下干净才行，不能因为有了洗衣机之后就可以忽略，因为孩子的整洁卫生也是需要从小养成的，父母就是孩子最好的老师。